大家好，我是警政署署长黄明昭。接到自称警察或检察官来电，说你涉及刑案，要求监管账户或存款，并且不能跟任何人透露案情，否则涉及侦查不公开，要移送法办。小心，这是诈骗。真正的检警绝不会在电话里要求提供存折或提款卡或存款。有疑问请拨打165反诈骗咨询专线，全民防诈，大家一起来。